这个天气好冷啊，兄弟们，你们还在钓鱼吗？还有谁在钓鱼的，在下面评论区打出来啊！由于这2天突然的降温呢，鱼确实不太好钓啊。但是咱们今天去试试看，能不能钓钓翘嘴啊，钓钓大板鸡啊，是不是？然后跟着我一起走啊！敲嘴呢？对。哎，对啊，靠对的，参与，的。我让他钓啊。这球得收上了。哦，让你妈带跑！天的操拉丝啊，那么大大板了，我操！这大板太多大了！我靠！哇，这么有啊！提到比我都怕跑着了。哎，个当西更子来喝掉。让你妈家里边跑的不？我一压头给你飞上来。不得弄了，咱手干着了。